Hello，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丁同学啊。首先，小丁祝我们所有的朋友们端午安康啊，端午安康。然后今天这期视频的话，为大家带来一个实用的用车小知识的一个分享。小丁觉得这个东西还是比较有作用的，大家平常也能用到的。这是粉丝朋友的一个提问啊，就是他问小丁这个雨刷该如何去给它立起来，就像我们视频里面这种状态是一样的啊，它不是硬掰的，硬掰是掰不上来的。因为它要干什么呢？它这个雨刷气刷孔呢有点堵塞啊，需要去通一下。通一下的话，这样更方便一些。还有一个情况，这个雨刷这个状态呢比较方便，就是说你想要去更换咱们的雨刷的时候啊，或者说想要清理咱们这个轻大风底部位置的一些落叶呀什么东西的，可以把它立起来，这样更方便清理一些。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冬天的时候啊，在咱们停车的时候，如果下雨或下雪的话，停车之后呢，可以把它调到这个位置，然后把咱们的雨刷给立起来。背2个月，这样的话，它在第二天早上的话不会冻上，因为你冻上之后的话，再去使用咱的雨刷器呢，它有概率会把你这个雨刷里面的一个小电机给弄坏掉啊，因为它会冻得比较结实嘛啊，这样的话把它立起来之后呢，还不会冻上，第二天直接给放下来就可以了啊。但咱们现在搭配我们现在是怀档的车型，雨刷器都在咱们左边这个控制按钮上面的话，小丁给大家说一下，这个算是叫雨刷的维修模式啊，该怎么去打开，怎么去调整咱们现在视频里面这个状态啊，大家帮小丁点波赞、点波关注啊！要是有车上用品需求的，可以在小丁的橱窗里面逛一逛，有需要的咱们可以支持一波，好吗？那咱们下面上车，可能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模式该怎么去使用。OK， 朋友们，咱们现在来到车内了，小丁跟大家说一下如何去把这个雨刷调到刚才我们视频里面看到那个位置啊，让它固定住啊，怎么去调节啊？因为现在这个雨刷器的话跟我们之前不一样了，现在的雨刷全部都集成在左边这一个小拨杆上面了啊，给大家说一下怎么去调节的啊，大家好好记好好学啊，然后点赞收藏一下，然后后面遇到的时候可以拿出来看一看啊。首先呢，要在这个左边的拨杆里面把你这个拨杆调到这个 L0 上面， L0 记住是 L0 啊，不是最高这个 high 啊，也不能低也不能高啊，是 L0 这个位置。然后呢，在你想要让这个雨刷停住的位置的同时去熄火，它就会立在你当时那个位置啊。你比方说我想让它停在这个中间这个位置，对吧？咱们等它到中间的时候直接熄火就行了啊。大家注意看啊，1、2、3啊，有点挺高了啊，无伤大雅啊，无伤大雅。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只要它在通电状态下的话，你直接给它拨到 OFF 上面，它就会回到初始这个位置啊。如果说你开门下车了啊，然后下次启动的时候呢，它就会自动动了啊。你可以把它启动的时候直接给它关掉 OFF， 它也会直接关掉的啊。你看现在我们现在没有这个断电啊，直接调到 OFF 它就下去了啊，它就下去了。OK， 朋友们，大家学会了吗？这个东西还是我感觉还是大家平常有时候还是能用到的啊。因为你换雨刷器也好，因为雨刷器基本上你用个1年2年就需要去换一下啊，换一下的话，换的也好，或者清理东西的也好，也是能用到的。特别是冬天的时候，就像我刚才跟大家说的，立那2个小耳朵的时候，还是比较能用到的。OK， 朋友们，那今天的视频分享到这里结束了，朋友们。如果有任何新用车小知识遇到的问题也好，或者是搞不明白的也好，都可以给小丁发私信或者是评论区留言。小丁看到的话，因为确实每天私信比较多，看到的话，都会给大家进行回复，或者是挑一些有代表性的问题给大家做视频进行分享的，好吗？那小丁在这里依然祝所有的朋友们生活愉快，天天开心，咱们下期再见，拜拜各位，拜拜，再见。